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Boy Story， 欢迎来到我们的饭桌生放松。我们等肉出个功夫来给大家说一下，今天呢，同时还有一个重要的事情。什么？哦，今天龙哥变成女王啊！春生快乐。还有鸽子分享一下自己最近的歌单。那我先说，我在听那个林俊杰哥哥的歌曲。哦，对，江南啊，主要什么？江南好歌，还有那都是面的歌了，对，拥抱。最近就是从 B 站上看到一个唱歌非常好听的 UP 主，然后大博主，他弹吉他非常的好，然后就跟他学习。学什么歌了呀？陈奕迅老师的那个《红玫瑰》啊，最近在钢铁，哦、钢铁还在学。那龙最近在听什么呢？大寿星，是不是在听生日快乐歌？哎，你就在我上铺，我天天睡觉之前在祝你生日快乐，我能听见吗？哇、啊，真的吗？我有这么无聊？你真听生日快乐歌？天天哇，天天在我上铺就听，这么潮流，超级潮流！我现在听 remix 版本。我在听。华水宇哥的翻唱歌，那我来听听新歌。我传给你。哦，我们有新歌。啊，传给你。我最近在听很多歌，比如说 AR 的新歌。我听 MR 的新歌。Life is Beautiful。我最近在听那个陈德宇夏夏，然后也是那个。Life is Beautiful。我对我就是他这一句话，我死活唱不对。所以说我那天听了英文歌。这么简单，中文，就这个是吧？找到了。对，来吧，今天龙哥生日，我们碰个杯，来吧，孩子，来孩子，来来来，来，好，我们就平着吧，咱平着好吧？行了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，一起碰，一起碰，快碰碰碰碰，谢谢。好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然后越来越好了，所有人都。哎，我没喝，先冲一碰，来。哎呀，别喝完，我们唱歌吧，是吧？这，开机，关机，为什么开机又关机？对不起，已经关机。我盲目的散步在这个街，不停回首望见安静的画面，那就是你美丽那张脸。终于找到所有流浪的终点。你的微笑结束了一圈，千万不要说天长地久，免得你觉得我不切实际。想多么简单就多么简单，是妈妈告诉我的哲理。脑袋都是你，心里都是你，小小的爱在那城里好甜蜜。年代都是你，天里都是你，小小的爱在那城里只为你倾心。不管那吻痕还没积累成茧，拥抱着冬眠也没让野花再呈现。不管这一段情没能反复再排练，是岁月宽容恩赐它沦为的时间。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，是否还能红着脸？就像那年匆匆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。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，别太快冰雪前线，谁甘心就这样彼此无挂也无牵，我们要互相亏欠，互相亏欠，欠欠谁呀？他欠我们一个便利店。还是我哦，下一个我来吧，下一个我来。好，我来的这首歌会唱的一起唱，我先说，歌词很简单，然后生日快乐歌旋律你们都会，歌词没关系，但是听了一定会。我要是没听过呢？
你一定听过。你要是没听过，今天这生日我不过了。行，那你就别过了。所以说什么歌？咱们好喜欢的这个项目。我预判了这首。接下来放的这首歌呢，希望大家来欣赏，好吧？好吧，他一定是不唱，我就不唱了，就让大家来欣赏这架子歌。哎，很聪明，还有我们的 Rain 前辈，是哥哥，来，接下来请欣赏。好，这首歌配火锅还不知道，真不知道怎么欣赏。那要会唱可以唱，那就可以了。二三四五六十八七，全开麦直接。还会舞蹈，哇！这 ，Hello， 温柔让我 say no no， 我也不会再看我的风风，可是来又来啊！祝你生日快乐！ OK， 接着。